台中先天丰隆圣道堂九号在东大门夜市广场举行的癸卯年护国惜灾慈航普渡大法会，其中也特别捐赠了200份的爱心平安物资给吉安乡公所，由乡长游淑珍代表接受，也致赠了感谢状。台中先天丰隆圣道堂为了弘扬地母娘娘慈恩，每年都会遵照圣事捐赠救护车或器材给指定的县市消防局。道堂成立9年来，在今年首次跨县市举办大型法会，9号在东大门夜市广场盛大登场，信众们和历尽被1200份贡品普渡祈福，而其中特别捐赠200份爱心平安物资，要给吉安乡公所。地母娘娘慈悲，带来了我们护法之后的平安物资，来捐赠给吉安乡的弱势家户以及我们的特殊的关怀户。200份的物资，吉安乡公所定会善尽，物资的发放平台送交由我们每一位急需要协助的家户来开启关怀。堂主廖敬凯表示，有感新冠肺炎造成全球重创，人心惶惶，而东部地区又常发生地震灾情，谨遵主神虚空地母至尊意志，来到花莲办理护国惜灾暨普渡大法会，安排整日诵经祈福，祈愿台湾在后疫情时代能够早日经济复兴，恢复昔日繁荣盛景，同时广结善缘，择贫弱势，为社会带来善循环。记者徐立勤，华联社报道。